같은 음악 이게 뻔뻔해. 来了，元宵孙杨，起舞，干！ 带点龙回来，当做种族区别，就咱他不给收钱。哎呀，你看在，你在做工人的呀，还有叫结婚证书，反正不只要结婚嘛，这，他们也结了。 你跟我讲什么？你先听我讲，这个事情一定要冷静处理了。我跟你讲啊，你给我钱借我。我怎么借钱啊？我哪有这种？